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嘟嘟的大岩儿。我跟我哥们儿两个人现在在道里爱县这块儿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整顿香香的去，走。天平人间过客，怎惜情愫？一看落几层浮，一众人擦肩而过，无人能渡。热情灯点点涟漪轻触。多少人错过了三生路，饮一壶孟婆汤下肚肚，轮回几世未得你的归宿，且叹情字之处。呀呀呀，老弟儿啊，想我了没有？哎呀呀呀，老妹儿，老虎蟹，阿根廷。雪月殊途，那一眼掠过朝朝暮暮。红颜若能自知，已是陌路，难乐剑无端的沉浮。我来了，最爱最爱。你们喜欢吃三文鱼吗？哇，什么神仙的味道？这是那个章鱼足，白金鲍，佛跳墙。太美味了。拿了一壶他这个烧酒，我不太敢多喝，就这个白酒吧，我性子太急了。来个过瘾的吧。我感觉啊，来他家很容易吃回来。还可以啊。不能吃很。小伙伴，你们喜欢吃醉蟹吗？哇，醉蟹还挺满，挺小。来来来，打一桌麻将。他们家这老虎蟹都贼肥。
它那个头上没什么东西，也不能吃，尾巴上肉也没什么东西，它就主要就是在这个中间的，它的肉非常非常的嫩细。这个我每次反正要是吃的话都能吃挺多。他们家吧，这个波龙是半只，鹅肝儿，怎么那么嫩，放嘴里就化了。我挺建议小伙伴来这里，为啥呢？我觉得这里挺过瘾的。奈何做人间过客，青蓝孤独，蹉跎岁月为谁诉？这品质没谁。红酒雪梨，小伙伴你们喜欢吃它吗？手剥笋。